哎，曾大哥你好，我们现在在检修你的那个 Camry 5H8390。我们拆了避震器之后，我们发现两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你可以看得出来，我拿一个旧的避震器，但是 Artis 的来跟你做一个解释。你看一下，在这一个旧的 Artis 这个避震器上面哦，这边有一个缺槽，我有讲过这个有一个 Lock 哦，或是叫 Link， 这边没有。那你看一下。像这个避震器，这个上座铁盘啊，这是 Artis 的，它会有一个你看长方形的缺槽，我们合上去，合上去之后，你看它会跟着转。结果呢，应该要是这个样子没错，因为 Camry 也是啦。但你看，你的上座是有这样的 lock， 有没有？但是你的避震器没有这样的一个缺槽，要跟它合在一起，没有像这个样子。哦，正常来讲要有。所以这个比较特别，所以呢，这一个上座呢，它吃的时候没有办法吃，它吃的应该要平面。你看，芯子不会跟着，不会转，哦啊，所以它整个平面它就吃到这两个薄薄的地方而已，就靠这两个薄薄的地方在吃，这样当然是不够的。第二个，我们发现哦，这个避震器有一个问题哦，但是这个方面可能我没有办法在现场给你解释，让你感觉得到。我请师傅摇这一支避震器，这一支是旧的哦，用了大概10年。